欢迎大家回来啊！这里呢，我给大家先说一下，我这里呢使用的是后听16.0.600啊。我个人的对版本理解呢，就是版本无所谓啊，随便用不一定非要用这个后听16.5啊，甚至10.0。这个在这个版本上纠结呢，真的没有太多的意义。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我个人觉着吧，这个版本的真心无所谓啊，它现在提供的这个节点呢，和这个更新过的版本呢，没有多大的差距啊，真心没有多大的差距啊，节点上更没有多大的差距。我个人为什么选择用16.0.600做呢？因为我个人的阿诺德的插件呢，安装在这个版本上啊，大家可以看这个阿诺德的插件。所以说，不一定非要去说这个新版本出来了，我用新版本做这个大家这个脑子一定不要那么想如果大家觉得这个，你可以这样理解，哪个版本好用啊，我可以用哪个版本啊，除非它这个版本更新了我非常需要的东西，然后呢，我去把这个版本换了，然后呢，我用这个新功能。它对我的帮助比较大，让我可以在制作上省去很多以前没必要浪费的时间。这种的换版本呢，它是有意义的如果说只是针对于它刚出的新版本，然后你就去换，那你一天不要干别的事情了，也就来回的反复的装版本就可以了，对吧？对于这个 Parallel 呢，我个人理解呢，这个从15到16到16.5，这个 Parallel 呢。对用我们那个玩英雄联盟那句话来，就没挨过刀啊，没经过多大的改变啊，他没挨过刀可能后17呢，对这个版本呢有一个重新的一次大更新吧，但是在17之前，我认为这个 Parallel 呢更新不大，用哪个版本呢都可以，只要你这个需要用用这个阿诺德炫的时候，一定要这个也无所谓，你用这个，你用16.5做，然后到渲染的时候用16.0.600去渲染都可以，因为到时候你会输出一遍 VDB 的缓存嘛，对吧？这个版本的问题呢，我们就聊到这儿，因为这个东西呢没有什么好聊的我们现在呢就开始去讲一些 Parallel 的东西但是我们这节课呢去讲基础。大家可能问为什么会讲基础呢？这明明是一个爆炸的教材，我们为什么要牵扯基础呢？我个人的理解是这个样，因为这个我觉得讲一讲基础呢比较好。另外呢，可能有一些部分的新人呢，也为了这个图快直接购买这个案例的成品去看这个案例的成品，他可能对以前的基础呢并不好这个基础呢打并不牢固，有的时候呢，这个东西做什么用的？不知道，只要觉得这个东西添加上跟着教程走它就可以出这个样子。其实我个人觉得呢，大家比较理解一下这个节点它能产生什么样的作用它的作用是什么这是一个比较肤浅一个认知，它的作用。我们要深入的了解呢，了解成什么样呢？你走这一步，给下一步究竟要带出什么样的数据？我们关心的不是这个它的作用，而是它能传递出什么样的数据，对吧？我们这个吼定义呢，有很多的东西呢是靠数据来的比如说这个 GO 或者一个 sphere 吧或者一个 sphere。我们看了这个 sphere 呢，这有一个那个数据栏这里呢记录了这个 sphere 这个 p 位置，它的0。我们可以从这儿添加很多的属性，比如 trail 它的 trail 我们计算它的速度，这样的话，我们这个模型上，它现在虽然不移动，但它有了一个速度属性也就是 v 然后呢，我们可以添加一些那个法线，对吧？一个 facet 节点添加一个法线，对吧？这样的话，我们这个法线都有了，大家可以看清楚，我们这个Houdini的软件呢，它是一个数据软件，它永远在做的一件事是什么？将
我上一个节点的数据传递到我们下一个节点啊，当我们下一个节点再传一个下一个节点的数据，它带出去的总是数据，而不是作用。所以说在这里呢，我希望大家呢能明白这个道理。我们在做，不管是做什么镜头或者做什么元素也好，我们带出的东西总是数据啊。我们需要自己要一定明白，我这一帧啊，或者这个节点我带出去什么数据了，或者是我们也要明白我们在下一个节点啊，比如说我们下一个节点啊，我们在这个节点，它需要一些什么数据才能正常的运动啊，才能正常的工作。这个是我们在Houdini 这个软件中需要明白的一些东西，就说数据是第一啊，并不是说我这个节点作用是什么，我明白它的作用，然后呢，我就以后能这样用。对，你是能这样用，你明白它的作用，但是你不明白的是它真正的含义。它的含义就是说，这个节点它会输出一些什么数据，会产生一些什么数据，会传递一些什么数据。Houdini 这个软件呢，永远是用数据说话的啊，这是很简单的事情啊。但是这个东西呢，需要理解啊。关于这个数据或基础这个东西呢，在这个案例中呢，我会给大家多少的讲一些，因为如果说不去讲基础，这不现实啊。有一些这个朋友买了教程啊，发现这个东西那直接讲案例，我们接受不了。对，如果没有这些东西基础的东西的话，你们直接看这个案例呢，只会模仿着做，但不懂每一步为什么要这么做，对吧？这里呢，我们还是先讲一讲啊，按照我们这个课件呢每一步的操作呢，我们讲一下啊。好，说到讲 Pyro 啊，毕竟我们做的爆炸，我们牵扯不到很多这个 SOAP 里那个建模的知识啊。这里呢我们讲爆炸啊。虽然我刚才说不用工具架的东西了，这里但是我们还得稍微用一下啊，因为这样的话我们能快速的创建一个节点网络啊，这样不用我省得我用手啊慢慢建了，耽误也耽误大家的时间。反正呢，我们是这节课呢讲基础的一些概念、一些节点啊，包括这些数据啊，我们主要是讲这些东西。所以说呢，我呢就直接用上面的节点了啊，上面的工具架啊。这里呢，我创建一个 sphere 啊。我希望呢，在这个爆炸的东西，爆炸上面啊，我把这个前期的这个这个基础呢，该讲的东西把它讲完它啊，到我们去真正的去制作案例的时候，到时候去做这个爆炸的时候，我们就不要这么多废话了，对吧？前面呢，我们把这个该讲的基础的废话，我们依次的把它废完它啊，后面呢，我们就不废话了，我们就直接做啊。除了一些新的知识我会解释以外，其他以前讲过的东西呢，我尽量呢不去解释啊。好，我们来看一下，这里我建了一个 sphere 的球啊，大家不用去管这个 sphere 球是 primitive 还是这个 polygon 啊，这个无所谓的事儿。我们点击一下工具架啊，然后呢点击一下回车啊，在这创建一个爆炸，这是我们快速创建爆炸的一个办法啊。这是 Houdini 给我们自动生成的一个爆炸的一个工具架。好，这儿呢我去调整一下这个帧数啊，然后包括时间。这是 Houdini 给我们创建一个 DOP 内的一个快速的一个节点的大概的节点的网络。我们看一下啊，这是我们的发射器。这里呢，我们这两个就不用它了，暂时不用它，不要它。我们最简单的爆炸呢，就是这么形成的啊。给大家再次的从这个烟火的基础上，然后我们再废话一遍啊。我们要废话什么呢？就是说这个东西啊，这个构架啊，它有什么？它是由一个烟雾的物体啊 ，smoke object 啊，一个烟雾的物体，然后呢，连进去这个 Pyro solver 啊，就是这个
火焰的解算 Pyro 的解算器 Solver 解算。然后呢，这呢是一个自适应的流体框的大小啊，它会根据我们这个发射器发射出来的 Pyro 进行的自适应的一个改变啊，用来节省计算量的啊。这个我们以后过一会儿我们单独说。它这边这个第5个端口，大家可以看啊，这有5个端口啊。第一个端口呢，这个就是 Input 1啊，这它装的呢是 Object 物体啊，物体就是 Pyro 啊 ，Pyro Smoke 啊 ，Smoke Object 物体，就是你的火焰的物体，或者是你的爆炸物体，或者烟雾的物体都可以啊。这个地方啊，第二个呢什么呢？第二个呢就是我们的这个自适应流体框的一个接口啊，这个接口呢专门的连接我们自适应流体框第三个接口大家可以看 velocity 啊，大家看到这个就很熟悉，它是一个速度的接口啊，它是一个速度接口。大多我们会把这个影响这个流体的速度的粒子会连接到这个接口。这个呢，大家可以看，这是一个力啊，一个力场啊。根据这个词语呢，大家应该能联想到这一个力场。然后第5个呢，直接就可以跟大家说，这个第5个连发射器啊。这个说到这里呢，我们先往下说，一会儿回来看这个东西啊。这个呢，给大家说了，这个是 Pyro Solver 啊，一个解算器啊。然后呢，下面这个末日节点啊。其实大家可能会问这个其实这个吼林对我们创建的每个节点都非常重要啊，它比较人性化。这里大家会想，我这个末日好像在这里面用不到啊，它为什么给我创建这个？其实吼林它是自带比较人性化的东西啊，它可能会觉得你和这个 Pyro 呢和别的物体呢可能会有碰撞。然后呢，所以说在这儿加一个末日节点啊，方便你在这里呢直接末日一个接一下电话，不好意思。好，这里呢我们肯定是要末日一些东西进来啊。我们最常用的末日什么？静态钢体啊，因为有带动画的静态钢体，或者是什么地面啊，就是 ground 地面啊。这里呢我们把它建立出来啊，一个标准的一个地面 ground。把它回归默认就可以了。ground 地面，这里呢算是我们一个比较完整的一个节点数啊。下面还有一个 gravity， 其实我们这儿还差一些东西啊，差什么呢？在 gravity 上面加一个 drag 啊，阻力啊，阻力。这样呢就是一个比较完整的一个节点数啊。大家可以知道有这个Pyro 物体，还有解算器，还有这个地面，还有这个末日节点，还有这个阻力场，对吧？然后还有一个重力场啊。这里呢我们把这个 sphere 球呢在这里呢往上稍微移动一下加个 transform 啊，往上移动2个单位吧。大家可以解算一下，我们这里呢就解算一下，直接解算就可以了啊。这是我们爆炸啊，系统生成这个爆炸这里呢我们先不看它的解算的结果啊，就知道它能正常的发射流体啊，正常发射流体就可以了。我们先看这个东西啊，我们就反过头去，然后我们看我们 sphere 1啊，把 sphere 1啊，在这里呢我们看到这个他们给我加了一些，他给我们加了一些这个东西啊，这4个东西啊，我们这个很好理解啊，先不管它啊，我们管这个就行了啊。那这个东西到底是什么东西呢？就这个东西呢到底是什么东西啊？我们把这个末日呢删掉啊，先删掉它。我们看，它其实给我们真正意义加的就是2个节点啊，
这个呢就是我们这个 Field Source 啊，流体这个发射器啊，就是后Houdini版本里面啊自带的一个流体发射器啊。这个发射器我们怎么样看呢？其实我们连进来是一个球体，大家可以看啊，它是一个球体啊。这个球呢，什么纹理都没有，就是一个很光滑的一个球。然后到这儿呢，我们大家可以看啊，这有一些纹理，这有个纹理，大家可以看，通过这个 volume 可以看到，有很多的纹理啊。这纹理怎么加上去的啊？是在这个 noise 加上去的。我们不使用，它就没有这个纹理了。大家可以看，用了这个 noise 之后呢，可能大家觉得有点薄啊，显薄一些。这里呢，我们把这个断开啊，它默认这个东西连到哪儿呢？它连到这个它把它连接到这个 PyroSim 的这个 Pyro 这个精度上。我们降低到0.7075吧，然后我们看一下在这个 Sphere 这里也是0.75，它默认的关联了那个总精度，所以说这是一个很方便的一个技巧。它把这个连接到总精度上它把这连接到总精度上，然后呢，这里呢就是我们调整总精度的时候，最后这个这个粒子的采样呢也会提高，也会更精确。这样的话，粒子发射器精确了，我们爆炸呢会更好看一些，对吧？它是这个思路。所以说呢，把它们关联，包括这个 velocity volume 这个采样呢，也是关联到这个也是关联到那个，它把这个 volume 的采样，那个 velocity volume 采样呢，关联到这个模型的采样身上来了。所以说我们一改那个一改这个 Pyro 的采样它这里默认这两个它这个发射器两个属性上的采样呢都会发生一些变化跟着 Pyro。这里呢，怎么样去讲这个节点呢？我们先去讲这个它这个属性因为 Houdini 呢，它是输出一个数据流我刚才给大家说过，它输出是数据流。至于它输出什么数据，我们看一下这里呢就输出两个属性其实属性是什么？就是数据属性的说的通俗一点就是数据。所以说我们可以把它看成两个属性，也可以把它看成两个数据。它输出的是什么？它输出的是 fill 燃料，就是说它在这个节点上给我们加了一个燃料的属性fill。大家可以看它有输出两个属性。在这儿，它输出了两个属性，一个 fill， 一个 temperature。temperature 是什么？是温度。类型呢是 smoke。这里呢，就这个采样呢还能用到点儿，这个值呢打得很低我给大家先断开这个连接我可以打低一点现在大家可以看，现在这个精度呢其实并不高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精度呢才37乘以37，我们打个0.02大家可以看，现在就能开始算现在还算得动过一会儿呢，我们打个300的。甚至我们想这个发射器呢稍微再精确一点的话，就特别的卡。大家可以看就是现在一帧一帧这个发射器就已经卡成这个样了如果说我们再有一个角，然后把这个烟雾踢了，或者把这个爆炸踢了那真的就太慢了。它又要算碰撞它又要算碰撞，还要算这个 volume 这简直的太难了。大家可以看，现在已经算了将近30秒这个发射器还没有算完。现在30秒算完了，大家可以看算了一个254乘以254的稍微等一下。现在我们这个精度呢就已经提高了，它的发射源的精度提高了。发射源精度提高代表什么呢？代表我们发射的流体呢更准确一些，对吧？它肯定比那个37乘以37的发射的流体呢要好一些。这里呢，我们这个打的小一点，0.02。
在这儿呢，它还默认的添加了一个 v 的属性啊，一个 v 的属性啊 ，velocity。这怎么没有写？它现在好像是没有速度了啊，现在就有速度了啊！大家可以看，这打开这个添加一个速度啊，添加一个 noise 速度啊，这个之后呢，就会这个在这里面呢有一个3个方向的速度。现在它有速度了，我们看一下，我们加这个 noise 之后呢，它会显示一些线给我们看，这些线我们可能看不懂啊。其实呢，给大家可以介绍一下，这样就看得懂了。然后呢，我们就上面这一个力啊，它是这个它这个意思呢是这个扰乱场啊，它的扰乱场的这个力的大小。然后呢，我们给个0.2啊，大家可以看，现在这个扰乱场的力度的大小呢就降低了啊，降低了。这呢能调节它的密度啊，我们可以不需要那么密的。我们先调节一下这个，看的比较通俗易懂的就可以了啊。调节一下这个稀疏的程度。太密我们也看不大清楚啊。这样看，从上顶视图看，摁住空格+2啊，就是这个顶视图啊。我们在顶视图上调节一下啊，看的比较这个直观一些的就可以了。大家可以通过这个第2个标签啊，打开这个调节这个曲线啊，观察器啊，这个线条的多和少啊，长和短啊都可以调。然后我们看这个扣，这个扣 noise 是什么呢？它默认是一个带有旋转的一个 noise 啊，带有旋转的 noise。好，这里呢这个旋转的尺寸啊，这个旋转尺寸一个5，大家可以看啊，就一个大的。其实我们给它越小，我也能看出它是正在旋转的，它是一个带有旋转的。0.2的话就很碎啊，很碎，它发射的流体呢也是很碎的啊。所以说在这里呢，就是根据我们尺寸来啊，它的尺寸根据什么样的尺寸呢？它是根据网格的尺寸啊。大家可能会问，这么多网格，它根据哪个网格尺寸？它根据它的米的单位啊，侯迪默认的单位是米。就说1就是1米，1是多少呢？1就是从这个点到这个点，这就是1啊，这就是1啊，这就是1，这一个尺寸啊，1米。2呢，这加2是什么样的？就是2米啊，它的这个漩涡的尺寸就是2米啊，是这么一个大的2米。大家0.2呢？0.2就是这个1除一个5等于0.2，就一个小网格，一个小网格就0.2，这漩涡的尺寸就0.2啊，它会这个样不停的重复啊。大家可以看这张图片啊，这很这个呢是很那个什么的啊，很比较形象一些。